继续。哎，我们先升一下。到九级。北斗之路。我们今天这集的影片呢，去跟大家介绍那个，那个角色。那叫之前呢，我们当先实况一下。感谢你曾经来过。我也不想的想象，什么没习惯你都一定不见。换这个。今天呢，我们什么叫无限处置啊？关我屁事。我们先角色为主，好不好？哎，换无名针了，哈哈哈！对啊，角色搞出来，角色好多、哦。那这个呢是无名针礼包150，那里面有这些东西，那这就无名针哦。哦，所以你玩这游戏，你可以收集各式各样的、各式各样的 heroes。对，这无名。哦，可是我没办法看它。欸，我希望他可以出一个全图鉴，欸，这样我们就可以。我希望他可以出一个角色的图鉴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从里面看了。目前下面有全图鉴啊。QQ。抢劫报告这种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边。今天无名针哦。然后在你们这边再点一下就可以下线了。基本上玩这游戏一天哦，就是很轻松啊，不用花你多久的时间，反正轻松爽玩这样。有没有？嗯，顺便可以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可以玩。哎呦，这是我们训练出来的，好帅！